离开你的尊辟，请站起来。尊辟，我第一次听到这个形容词尊辟，因为我们马上要唱最后一首歌，这首适合离别的歌曲献给大家，歌名叫做庆祝寂寞。谢谢2016年 Special Day。
谢谢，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拜拜，我们爱你，谢谢，谢谢。